老公，你说咱们怎么就穿到这个鬼地方了呢？哎呀，既来之则安之。菲儿是不是咱们女儿？要不要叫醒？可这是怎么回事啊？这些穿着奇奇怪怪还留着长发的男人，还有个穿古代衣服的妇人，究竟是怎么回事啊？菲儿，你终于醒了！哎呀，怎么会这样？爸爸怎么变年轻了，还学起来古人穿衣服？爸妈，看来咱们女儿这也是跟着咱们一起穿来了。爸妈，我们真的没死啊！可你们这身体和容貌还真像10几年前的你们。你也是，跟你小时候一样，只是黑了不少，也瘦了不少。爸妈，你们这么高兴这么激动干什么？我有前主的记忆，这个家可是穷得叮当响的。嗨，这有啥呀？你爸前世就是个泥瓦匠出身，做到包工头，还成立了自己的建筑公司，也不知道建了多少房子了。这古代还不是得建房子，你爸有手艺，到哪都不是事儿。有句话说得好啊，天干饿不死手艺人。你妈我前世靠着做小吃生意起家，后来还不是开了大酒楼。你放心，你爸妈前世能给你衣食无忧的生活，这一世也一定不会委屈了你。这总比咱们一家被团灭来的强吧？啊，对，你妈说的不错，我们一定能在这古代过得风生水起的。哎呀，菲儿，别那么一副苦大仇深的样子。你看我和你妈多想得开啊，至少咱们一家人还活着，还能在一起，那不是比什么都好吗？啊，爸妈，你们有没有金手指啊？什么金手指？这个家穷的就3件茅草屋，我们像有金子的人吗？爸妈，刚刚我昏迷的时候看见白无常了，他说要给我补偿，你们有没有遇到他？你们得补偿了吗？对于自家女儿的话，夫妻自然不会怀疑，毕竟车祸死了还能穿越，这样离奇的事情都让他们撞上了，这世上有鬼差，还有什么好稀奇的？没有啊，我跟你妈还有你是在山坡上摔下去的，谁知这一家3口都是个倒霉的，全部给摔死了。我跟你妈醒来的时候，看到对方的样子都吓了一大跳，然后慢慢的消化了原主的记忆，才接受了我们这一家子穿越的事实。我们一醒来就将你带回来了，你爷奶还有叔伯们得知了消息，刚刚也来了，我们也没看到什么黑白无常啊。妈，你这是做什么？怎么随便点就打我爸了？我爸怎么你了？这不怪我，我只是个背黑锅的。方成海，这事就算不怪你，那也怪你这身体。要不是当时你这身体将老娘我这身体推下山，菲儿的身体会吓得往下跳吗？你跟着下来也是你倒霉，是你自个儿脚下不稳，自个儿摔的。可我们呢？我们是被你这身体亲手给谋杀的。老婆，你消消气。我这个前主啊，就是个猪狗不如的东西。消消气，我是我，你别混为一体啊。娘，二妹，你们有没有事儿？村里人说你们从断崖山上滚下了山，说二妹不行了。方烈，没事了。你看看你二妹现在不是好好的吗？这孩子这么热的天从镇上跑回来，够呛了吧？丽儿，是爹对不起你，是爹混账，是爹畜生，是爹。孩子他爹，你想做什么呀？有什么都冲着我来，不要再打我的丽儿了。看着自家老娘那情真意切的表演，芳菲好想鼓掌，给自家爸妈一人颁发个小金人算了。这么逼真的演技，前世他怎么就没发现？爸妈怎么会有当影帝影后的潜能呢？孩子他娘啊，我混账，我错了。今天从山上摔下来，我就醒悟了。求你们，给我一个重新做人的机会吧。我以后一定跟你们好好过日子。我努力赚钱，我把烈儿莲儿赎回来。我努力赚钱养家，再也不让你们娘几个受苦受累了。可怜的娃儿，这是吃了多少苦，竟然就被我老爸表演的一点点温暖给感动成这样。真的？你真的要改？改，我改。我若不改，天打五雷轰，喝水被呛死，走路被磕。爹，我相信你。傻孩子，你太单纯了。原来父亲的怀抱是这样的。
可一切都回不去了。这孩子怎么瘦成这样啊？爹，你们既然没事，我得回镇上了。爹，你说过你要改的，不然我还要恨你。回去干什么？咱们不跟那周扒皮干了，以后爹养你，瞧这身子皱得跟个猴子一样。这些伤是怎么回事啊？没什么，干活的时候不小心烫了。我得回去了。爹娘、小妹，你们好好保重。你个挨千刀的，你想干什么？奶奶，你快住手！烈儿，你爹是不是又要打你啊？没事儿，今儿有奶奶在，看我不打死他这个畜生！娘，你误会了，我没有。烈儿要回镇上，我只是拦着他，不让他回去而已。爹，你忘记了吗？我已经被你卖给朱掌柜了，我已经不是这个家的人了，我必须得回去。哼，你现在不让他走，你又是打着什么如意算盘？烈儿都已经被你卖了一回了，难道你还想再卖他一回不成？娘，孩子他爹说他要改了，这一回咱们死里逃生，他也算是醒悟了。可刚刚他是心疼烈儿，才忽然那样的。哼，就这狗东西，烂泥扶不上墙的畜生，卖儿卖女，猪狗不如的狗屁玩意儿！他会悔改？有你这个耳根子软的，没半点用处的女人，才相信这畜生的鬼话。老娘生的什么玩意儿？老娘我还不了解他吗？老娘真是恨不得当初生下他时，怎么就没将他摁尿桶里淹死算了？你再相信他的话，我看菲儿和朵儿早晚也得被他给一起卖了，你也会被卖到窑子里去。张婆子只是对他们一家子恨铁不成钢而已，虽然凶了一点，可却是个刀子嘴豆腐心。娘，我错了，我这回是真的知道错了。我都是死过一回的人了，还有什么不知道的呀？过去混账视儿不对，对不起他们娘几个，也对不起爹和娘的养育之恩。娘，今天就是儿的重生之日，以后儿若是再混账，娘你就让族里将我逐出家族，不要管我死活。奶奶，爹都说了，明儿就去找活干，等攒够了钱就将大哥和大姐赎回来。奶奶，你相信爹一次吧。奶奶，爹没有拦着我，他只是叮嘱我，要我照顾好自己。爹，你起来吧，我得回去了。朱掌柜给我的时间不多。好，烈儿啊，你得照顾好自己呀。这里有10个铜板，你带着。等奶和你爹攒够了钱，就去赎你。孩子才15岁呢，多可怜呀！即便我不是他亲娘，我这一想到他浑身是伤，瘦成皮包骨的样子，我这心里就是恨呐！我恨这个原主老娘真他妈的窝囊，连自己儿子都护不住。要是我摊上这么个男人，老娘我非得杀了他，我跟他同归于尽，也不会让他卖我儿女。消气，老婆不要动气，伤肝呐。现在咱们也算是因祸得福了。现在天还没黑，我立马去村里问问张虎子家盖房要人不？我加倍努力，一定会让咱们一家子过上好日子的。那还不快去！妈，你以前不就是做小吃的吗？什么狼牙土豆、凉粉、凉面、关东煮、冷锅串串香、钵钵鸡，不是都会吗？实在不行，妈，你就做煎饼果子也成啊，我给你打下手。这都得本钱呐，都得要本钱。咱们身无分文的，今晚上吃什么都不知道，还拿什么钱来做小吃生意呀？娘，看我给你们带了什么回来。妈，你的便宜小女儿方朵儿。哎，朵儿，这些个土豆你哪来的？娘，这不是洋芋吗？怎么你不认识啦？是奶奶让我拿回来的，还有一袋包谷粉呢，说明今晚你们又得饿肚子了。奶奶让我从后院悄悄地回来，不给大伯娘还有二伯娘看到。看着机灵又乖巧懂事的方朵儿，颜柳母女俩瞬间爱上了。颜柳特激动，有生之年没想到自己还能给这么多的孩子当娘。朵儿乖啊，
朵儿饿了吧？娘给你做吃的啊。不得不说，此时芳菲和颜柳都被张婆子给感动到了。他们三房虽然都是烂泥扶不上墙的货色，可老太太失望是真，心疼他们也是不假。朵儿不饿，朵儿已经在奶奶那边吃了饭了。好好好，奶奶对我们一家子好，也对朵儿好，朵儿一定要好好的孝顺奶奶才是哦。娘亲说过很多次了，朵儿记着呢。娘，奶奶在那鞋底好多小虫咬，朵儿回去跟奶奶打扇子了。好，朵儿去吧。妈，你这角色还真是进入的顺畅呢。而这边，方成海根据前主记忆，来到村子张虎子家。小虎子，你这盖房子还要人不？我力气大，我盖房子有一手，我工钱也不多要，你给他们多少，给我多少就是。我还能给你设计房子的户型，保证将你的新房盖得十里八村独秀一枝。方成海，听说你今天早上从断崖上摔下来了，你这是不是脑子给摔坏了？没有啊，我运气好着呢，一点事都没有。滚！脑子没摔坏，你来消遣我们哥几个。嘿嘿嘿，张虎子，我以前的确混账，这不今天摔了一跤，瞬间醒悟了吗？家里媳妇儿孩子们要吃饭，这不得来找点活干啊。得了，你这尊大佛我可请不起，你快走，别挡着我们挖地基。走，你这方老三心里究竟打的是什么主意？你自个明白，别想着来讹我们家老三。别以为你混账我们就怕你，你再敢打我们家老三的主意，小心我兄弟对你不客气。方成海一脸的憋闷，真没想到钱是自己混得风生水起的，穿越后竟然变成了这么一个玩意儿。明天要不然去镇上或是县里看看，能不能找到活。爸，你回来啦，看看妈做的玉米糊糊，哎，我尝了一口，简直难以下咽啊。嫌弃我做的难吃那就别吃，还挑剔了，你也不看看这个家啊，有调味品吗？那瓦罐里的盐巴都要见底了，连口铁锅都没有，就一个土瓦罐。哎呀，这一家人啊，是真不知道怎么想的，日子都过成这样了，我这原主还硬是没带着孩子们离家出走。要是换做前世有这样的男人，这女人早就不知跑了多少回了。老婆，咱们就是不重提了，我这名声啊，恐怕在这个村子里都找不到活了。明天一早我去镇上看看有没有活。老婆你放心，我一定不会苦着你们母女俩的。算了，先喝点玉米糊糊对付着吧。明天早点起来，你去镇上找活干，我去看看有没有人招厨娘的，一步步来吧。等有了钱，先把2个小可怜赎回来再说。妈，你似乎忘了，你还有个儿子被你过继给人家了，在30里外的村子。哎呀，好啦，先顾上咱们自个儿吧。没钱的话，把他接回来也是受苦。等日子好过一点了，我跟你爸还是去看看那孩子。如果孩子在那家人家里过得去，那就算了；如果过得不好，我们再说。颜柳的心里有一种压抑和说不出的悲伤情绪，可能这就是颜柳身上那原主所残留的意念。若不是日子没法过下去了，原主怎么会将孩子过继了？丫头，你扶着把手一转，转到什么就奖励什么。迷迷糊糊中的芳菲看着昏暗的地府，她知道自己这是被白无常叫来玩幸运大转盘了。既然是幸运大转盘，还是用来发放奖励的，应该都不会差到哪里去吧。别怕，以后这幽冥虎就是你的灵宠了，直到你100年之后，它才回归地府。啊，无常大爷，你开玩笑的吧？他就是补偿。我家够穷了，这么一头白虎跟着我，还不得饿死啊？况且这白虎算什么补偿啊？我拿它来有什么用处啊？刚刚那次不算数行不？我重来一次。本神兽何许你一个凡人偷师啊？哼，还嫌弃我？信不信本神兽一口咬得你骨头渣子都不剩？啊，看，就他这样的我不敢要，换，必须得换。幽冥虎，休得对你主人无礼。本神兽若不是想着能去人间玩玩，就他。好了，
阎王的规矩你就乖乖受着。切记，到了凡间不要轻易用真身示人，也不得随意伤人，一切都得听你现在主人的吩咐。回去了，下次再见，便是你归西之时。一睁开眼，外面的天色已经大亮了。二姐，你快看，小猫！二姐，咱们家怎么来了一只猫啊？二姐也不知道呢。既然来了，以后咱们就养着它吧，给你取个名字吧，以后你就叫悠悠，你不许伤害我妹妹和家人。啊，悠悠好听，二姐取的名字，悠悠好喜欢的样子。那朵儿乖乖的，朵儿乖乖的，悠悠也乖乖的。待会儿我们就去镇上，我还不信了，我堂堂21……你个老娘，我闭嘴！你这大嘴巴，你再胡乱说话，你试试！你是生怕别人不知道你是借尸还魂的？你想被火烧死，老娘我还不想守寡呢。你，还有你，你们父女俩给我记住了，不要胡说话了。以后这爸妈、老婆啥的都得改。这古代人有多封建迷信，你们又不是没有前主的记忆。咦，这是一点都不让老娘我省心。娘放心，我就是，你该多操心一下爹。夫妻二人叮嘱了芳菲几句后就出门了。二姐，你要去哪里啊？悠悠，二姐带她就是，晚点二姐给你找蘑菇回来吃。不，娘子啊哈，娘子，嗨，你小心一点。这个地方不如以前，如果真的找不到活儿，回头相公去县城扛大包养你。知道了，你也是啊。我走了。抬石头，20桶满1天，要10个人，要干的跟我走。要盖房的不漏，瓦房、楼房我都能盖，木活我也能做。走，我就要几个抬石头的，不要盖房子的。妈的，这古代怎么找个苦力干都这么难？客官里边请。掌柜的，我厨艺真的很好，如果你不相信，我给你露2手。滚远点儿，别挡着我做生意。要讨饭去门外，不走的话，小心我让小二拿棍子把你赶走。你个老东西，你不要人就不要人嘛，你还打人你，活该你们酒楼生意差。就你这态度啊，鬼都不会来上门吃的。哼！呸！敢骂我，看老子今天不打死你！饶命，公子饶命啊！哎呦，好一个俊俏的公子啊，这可比现代那些个小鲜肉好看多了，而且还是鲜活的。乔掌柜，你这是做什么？公子，这个人啊太强势霸道了，我好心问他酒楼要厨娘不，他竟然扬起鸡毛掸子就要打我啊，那我就跑啊，他就追。公子啊，这个人你认识吗？以后啊可不要再去他们酒楼吃饭。对了，他们酒楼叫桂花楼，听这名字啊就不咋样，还桂花楼，咋不叫百花楼呢？这儿的掌柜啊直接改行当老鸨算了，做什么酒楼啊，简直是影响顾客的食欲。公子，你听见没？这个妇人嘴巴这么臭，刚刚还诅咒我们酒楼没生意，连鬼都不会上门来吃饭。这老奴才气不过，拿起鸡毛掸子要打他。你们是一伙儿的？如你所见，这位大婶可是对我们桂花楼有何不满的吗？哪有啊？哼，刚刚不是嘚瑟得很吗？怎么遇到我们家公子你就不敢说了？其实嘛，那个我说的也是事实。哎呀，你看看你们那酒楼，就那名字就不够响亮的，还刚刚我也说了。另外啊，你去看看你们酒楼里的小二，一个个的无精打采的。啊，昨晚难道是去偷牛了？这客人进门都不知道迎接一下的。即便像我这样的乡下妇人进门，那也是客人好吧？就冲着你们这狗眼看人低的服务态度，那自然没人家那碧月楼的生意好了。还有，你们的酒楼卫生我就不说了，
我一个乡下妇人，我都觉得做得太马虎了。开门做生意还是做吃食生意，那卫生就是最起码的。那苍蝇啊，我在酒楼里飞来飞去的，谁在那样的地儿吃得下东西啊？这位婶子，果然是人不可貌相。就从你对酒楼经营的这块来说，看来你的厨艺定然也不会差的。不如我们先进去详谈。婶子不是想要来做厨娘吗？只要婶子做出的一道菜能够征服在下，这也不是不可。哎，好好好，那公子就拭目以待吧。野猪！不是要吃肉吗？本身还能饿着你不成？哎呀，不愧是神兽啊！这打猎的速度要不了一天，这山里的野味都得给你灭绝了。悠悠，咱们商量个事儿呗。没得商量，上来。上哪里来？蠢，你不是要野鸡蛋吗？本神兽带你去取。这多少野鸡啊？怎么能下这么多蛋啊？别那么贪心，给人家留点种。我拿走了，他再下不就成了？还留下干什么？做人留一线，日后好相见。谁又知道千万年之后，你与这野鸡有什么样的缘分呢？好吧，幽冥虎的话彻底让芳菲心服口服了。芳菲恋恋不舍地和幽冥虎往山下去。有了这头野猪，芳菲自然不会继续往山里去了。啊，别看我顶多给你叼下山，我不能在人前显出原形。好吧，那待会儿你在山下守着，我回去找我爷爷奶奶们来帮忙。烦人，都给你送到面前了，事儿还那么多。奶奶，快叫我爷爷！我捡到一头野猪。你这丫头啊，什么时候也变得一惊一乍了？看把我给吓的！奶奶，我不是故意的。你刚才说什么来着？你是不是捡到一头野猪啊？在山脚下。奶奶，你让爷爷去帮我抬回来好不好？趁着还没到中午，我想弄去镇上换钱。爹和娘说了，等攒够了银子，就把大哥和大姐赎回来。你爹娘呢？是不是你爹又出去鬼混了？没，我爹和娘一大早一起去了镇上，娘要去酒楼找个活计，爹也是去找活计的。爹说了，哪怕是去看苦力，也要攒够钱把大哥给赎回来。这畜生，不会真的醒悟了吧？不过你娘做菜的确可以，就算去打杂，也能有个稳定的收入，吃饭也没问题了。指望你爹，他早就该去找个活计了，也不至于连你们几个都护不住啊。奶，娘也知错了。昨晚上我听见娘对爹说，如果爹爹再像从前，娘就放一把火，带着他一起去死了算了。真的？你娘有那个胆儿，能说出这样的话来？我怎么不相信呢？奶，真的，昨儿娘从山上滚下来，本以为必死无疑了，娘才发现死并没有什么好怕的。她好像是忽然开窍了一样。本来爹也有点自责了，现在被娘这么一威胁，他就听话了。野猪卖钱可以，到时候银钱我给你们拿着，等攒够了就去赎你大哥，不然回头又被你爹给霍霍了，我看你们上哪儿哭去。哎，奶奶说的算，奶奶少给我们一点银钱，买点口粮就成。奶奶收着，我和娘都放心。方老头叫上2个儿子，就朝着山脚下赶去。乖乖呀，这果真是野猪啊！菲儿，你这是什么运气啊？二叔方成江搓了搓手，看着那壮实的野猪，口水都忍不住咽了咽。你别打这野猪的主意，菲儿要拿去换钱呢，到时候钱会放在我这儿，钱够了就去赎你大侄子和大侄女，你也不要有怨言。谁让你们摊上了这么一个兄弟呢？想吃肉，等地里收成了，老娘给你们每房人家割2斤就是。老娘发话，当儿子的自然会听。菲儿，去，跟着一起去。奶，我们走啦。这猫啊，前段时间在山上捡到的，今天就是这猫带我找到这头野猪的。瞧这白猫啊，还真是有灵性，今儿能捡着这野猪，也算是他的功劳，就带上他吧，算你有眼光。那我们就走啦。这就是公子刚刚带来的洋果子做的啊？对啊，公子，这看也看不出个味儿来，不如公子先尝尝这鱼做的如何吧。
公子，如何？乔掌柜自己尝尝就知道如何了。乔掌柜迫不及待地拿起小厮布菜的筷子，就夹起一根。这一口下去，顿时有些停不下来的节奏。妙哉，这酸甜爽口的味道，没想到运用到菜肴中，竟然会如此让人味蕾大开。公子，这厨娘可以留下吗？不知道婶子想要月饮几何？今日公子也只不过才品尝了我做的一道菜而已，其实我会的还多着呢。不管是红案白案，那都不在话下。公子你请了我，反正是不会吃亏。3两月银可否？5两。自己是不是要多了？不对，说不定要少了呢。哎，管他呢，先做1-2个月，有了本钱自己开店不是更好吗？婶子，您可知道乔掌柜的月银是多少？多少啊？要不乔掌柜你说说。2两银子。公子怎能拿乔掌柜的月银跟我这个厨娘比呢？公子您想想啊，开酒楼最重要的是什么？那自然是菜品了。乔掌柜除了吆五喝六算算账以外，他能做菜吗？再说了，算账这样的事儿我也会，不就是打算盘吗？而且就算是不用算盘我都会。我这样多才多艺的厨子，难道公子觉得开个5两银子的月银不多吗？如此说来，那本公子用了你，那还是赚了。那是当然。如此，那乔掌柜就准备合约吧。公子不可。乔掌柜，你这是什么意思啊？这位小嫂子，你可知晓酒楼现在每月的盈利是多少啊？你把掌柜给我当我就知道了，你这不是问的废话吗？你算了，你一介妇人，我不跟你计较。公子，咱们桂花楼现在1个月的盈利不过1-2两银子，现在单单请他就得给花5两银子，那还不得亏死？啥？1个月才1-2两的盈利？公子，我看你这掌柜啊，是得换人了。不如就这般吧，你给我加1两银子，这掌柜的活计我能跟你一并兼顾了。你到头来啊，还能省下1两银子呢。就乔掌柜这样的掌柜啊，居然把这么大的酒楼做成小本买卖，我还是真是不服都不行啊！你这个无知妇人，别以为能做几道菜就了不起了，也不去照照镜子看看自己长什么样。你这样的人还妄想当掌柜，依我看，你除了这张嘴皮子就没有别的功夫了。乔掌柜谬赞，做生意可就得靠嘴皮子。就乔掌柜你这狗眼看人低的样子啊，这处处端着架子，所以才将桂花楼经营成这样。好了，你们少说2句。依本公子看，这位婶子的意见很是中肯。乔掌柜，你也该自省一下，为何酒楼曾经每月能月入几10两到100两，为何现在的生意会惨淡成这样？本公子前来溪水镇，本是打算不行就关门了，没想到婶子的一番话倒是提醒了我。这样，我每月给婶子你开6两银子，但有个条件。什么条件？公子但说无妨，说是我觉得合理的，也不是不可应下。1个月内让酒楼的生意超过隔壁的碧月楼，不说6两银子，10两银子本公子也给你看。怎么，你不敢应下了？知道牛皮吹大了？公子，虽然你的要求有点过分，可是达到也不是不可能。哼，还嘴硬。公子，你可别信了这妇人的鬼话，我看呀，她就是一张嘴皮子。乔掌柜，本公子做决定需要你来过问吗？妈呀，好酷啊！原来这样温润如玉的公子霸道起来，比霸道总裁还养眼啊！哎呀，可惜啊，可惜。柳心情甚好，总算是找了一份稳当的工作了。而他刚刚从楼上下来，就听到一道熟悉的声音：“老板，这野猪1个时辰前才死的，我们用芭蕉叶盖着，新鲜的很。”菲儿，你怎么来了？大哥、二哥，娘，你找到活计干了？在这儿。娘才刚刚和酒楼的老板谈好，今天就上工。你们怎么来了？娘找到活了，那就太好了。今天我去山上
见到一头刚刚受伤的野猪，就请大伯二伯帮忙送来，看有没有酒楼收。没想到我们来的第一家酒楼就遇到娘你了。你看，我还采了好多鸡枞菌呢，好久没吃过了，都好怀念啊。因为太多了，所以我也一起带出来卖了。哦，原来是这样啊！只是这酒楼明天就要装修了，买来也没啥用处，不如你和大伯二伯们趁着这野猪肉还新鲜，快点去别的酒楼看看。那酒楼装修，娘你不是就没活干了？哎呀，这我回头再跟你说啊。你们先去卖猪肉。对了，马上就50了，我和你爹约好了在石桥大柳树下见面。我现在走不开，你们去帮我说一下啊。如果他没找到活儿要回去的话，就来这儿等我。好，那就不耽误娘啦，我们先走了。等等，公子可还有事儿？放心，以后我娘在这干活，我绝对不会来打扰的。野猪和你说的鸡枞菌留下吧。公子，婶子，我买回去给家中长辈尝尝的。以后等酒楼再开业，你们有野味都尽管卖给店里便是，收别人的也是收，自然我愿意收自己人的，价格按照给别人的价就是，我也不给婶子便宜占。那就多谢公子了。公子果然是人俊心善，我娘以后在公子这酒楼干活，我也就放心了。原来如此，小姑娘不知该如何称呼。我叫方菲儿，公子叫我菲儿便是。好，那以后叫你菲儿便是。以后你也不用拘谨，想来便来就是。你娘是个有本事的，怪不得能教出你这样机灵的女儿。公子谬赞了。玉染意含笑地看向乔掌柜，一个眼神，乔掌柜便是知晓什么意思了。老奴这就让人去过秤。先回去，时候不早了，待会儿给你大伯二伯买点吃的，人家帮忙跑了一路，大热天的也不能让他们饿着回去。母女俩在一旁低声说了几句后，芳菲就和玉染意告辞了，带着自家大伯和二伯先去了石桥的柳树下。老三，我都听菲儿说了，既然知错那就好，这活也不是那么好找的，现在也不是农忙，找活干的人比招工的人还多，你也别泄气，实在不行的回去先打点土坯砖头放着。多谢大哥了，我再试试吧。现在我媳妇儿也找到活了，我不能游手好闲才是。以前自己挖的坑必须得填上，过去10几年我对不起他们母子几人。大哥二哥放心，我方长海一定洗心革面，重新做人。方成海心里那个苦啊，恐怕也只有自家媳妇儿和女儿才能理解。大伯二伯辛苦你们啦，我们吃点东西，再去买点粮食就回去。东西不吃了，我们就去买点粮食吧。二伯知道哪家的粮食卖得合理，走，我们现在去。那里有卖包子的，大伯我去买一点。这个时代，白米白面都是金贵的食物，一般的农户人家1个月都难得吃上一回。老三，你看咱们菲儿多懂事了，还知道心疼我们。这孩子咱们果然是没白疼。好，大伯和二伯就不客气了。你要不要吃一点啊？拿开，本身说是吃这种玩意儿的吗？最终方成海没和他们一起回去，继续去街头蹲着，看能不能找到活计。况且严柳还在镇上，直到日落西山，他才拖着疲惫的身躯朝着自家女儿所说的桂花酒楼而去。2刻钟后，一个小二端着一碗热腾腾的饭菜走了出来。兄弟，叫花菜还嫌冷饭馊不成？告诉你，若不是我们家公子好心，你早被赶走了。吃吧，热的。听见小二的话，方成海喉咙一梗，一句反驳的话都说不出来，心里的委屈简直快溢出喉咙。在前世他也是风光过的呀，怎么穿越就成了这副窝囊样了？看什么看，一碗饭就给你感动的哭了，看你这没出息的样，大男人家的有手有脚，竟然还来讨饭。方成海，你在干什么呀？你什么时候来的？方成海，该不是刚刚小二弄的饭菜就是给你端出来的吧？他们把你当乞丐了？哎呦，你要干？你干什么？婶子，出了什么事？你这人怎么这样啊？我们公子好心让人给你端来饭菜，你还来欺负我们的厨子，你胆儿肥了？我为我们家娘子吃饭，触犯律法了。那个，
公子，我介绍一下啊，这是我相公。虽然他虽然穿的是破烂了一点啊，可他不是乞丐。还笑，小心肚子疼。你不是笑话我是乞丐吗？那就让你吃我讨来的饭菜，让你跟着我当乞丐婆子。是本公子唐突了。哎呦，无碍，你不进来找我，在外面蹲着干什么呀？害得公子误会。我也想进来，只是我这身穿着就是怕冲撞了里面正在用餐的客人。这不，今天我去那市场蹲了一天，活没找到就算了，居然还给我养成了蹲墙角的习惯。时候也不早了，那我今天先回去了。让车夫送你们。公子不必这般客气了，我们走着回去。天色尚早，到家都还不会天黑。不，娘子，你也太能吹了，你就不怕人家怀疑你一个村妇？哪里懂那么多啊？这不叫吹好吧？你媳妇儿我是经营了好几年的饭馆酒楼，那可是实实在在的经验。现在那些营销套路放在这个时代是既新鲜又没人懂。你啊，就等着我拿回10两银子的月钱吧。他呢，要怀疑就怀疑吧，看公子那样的人也不会在意我们的事情。只要是我能帮他把酒楼救活，他就偷着乐了。还是我媳妇儿厉害，倒是没想到媳妇儿你那新东方厨师培训学校倒是没白上啊，现在可是派上大用场了。我早就说过了，他妈这么快就灵验了。不过这话又说回来啊，还是咱们女儿厉害，简直就是锦鲤附身。眼看家里揭不开锅了，这上个山也能捡回一头野猪。哦，对了，他还采了好多的鸡枞菌，直接被公子以30文一斤全部给收了。只是卖野猪和鸡枞菌的银钱啊，他拿了小部分买了粮食，剩下的还得全部上交给你老娘。现在啊，我是连个家都当不成了，都怪你这个渣男。对，都怪我。要是我不重生在这个渣男身上，也就不会连累媳妇儿你了。两口子回到家里，这一路上仿佛回到了恋爱的时候。爹娘，爹，你拿的什么？手机，你娘那酒楼公子送的，说明天也不营业了，就让你娘带回来。那我给奶奶还有大伯二伯他们送点去。二婶儿，我娘今儿在镇上找着活了，东家还送了我娘一只烧鸡，我娘让我给二婶你们送一点来尝尝。真的？哎呦，今儿你二伯回来也说过，我还不信嘞，连烧鸡都让拿回来了，那肯定是真的了。菲儿，你回去啊，替二婶问问你娘，她去上工能不能把二婶也带上啊？二婶手脚麻利，这洗碗刷锅子摘菜都没问题。黄秋菊，你脑袋被门夹了，你胡说什么呢？三弟妹好不容易找到活计，还没看一天，你就让她去给你问这话，我还没让你饿死呢，你就给老子胡来！警告你，别去为难三弟妹，小心我抽你！不问就不问呗，你凶啥凶嘛？人家还不是想去赚点银子，给当家的你分担一点负担嘛。你看两个儿子都到了说亲的年纪，一个个的都还没定下，我这心里不着急啊。芳菲借口还要去大伯和奶奶家，就告辞了。来到自家奶奶家时，你娘真找到活计了。爷爷，我娘也算是想通了，她说她不会像以前那样了，如果爹以后还不改好，她就带着我们和爹和离。她自己有了活计，也不怕养不活我和朵儿。哎呀，严氏能想通就好，再是那样软弱无能啊，我看你和朵儿早晚也得被那败家玩意儿给卖掉。这烧鸡你拿回去，给你娘也补补。现在她要出去上工，身体垮了，你们两个小的也指望不上。还有啊，你今天卖的野猪钱搁我这儿，让你娘别有其他想法。你爹是怎样的人，你们心里清楚。奶，这烧鸡好几斤呢，分了也不多。奶奶爷爷也辛苦，你们补补。我娘以后在酒楼有饱饭吃，身体会越来越好的。关于野猪的银钱，我娘没意见。还有，我爹今天真的不一样了，去镇上蹲了一天，虽然没找到活儿，但是从断崖上摔下来，也算是鬼门关走了一遭了。他醒悟了。爷爷奶奶，你们以后也不用为我爹的不着调生气了，我们会越来越好的。面对张婆子的眼神，芳菲心头一慌，急忙找借口就告辞了。不对，你这老婆子神神叨叨的做什么呀？什么不对？老三一家子都不对啊。有啥不对的？这不就是你期望他们想要变成的样子吗？你还疑神疑鬼的。老婆子，
明天你也去山上捡那个七宗菌。捡七宗菌的事儿，我老婆子也不去凑热闹了，他们三房也要吃饭的，菲儿赚钱的营生，我老婆子才没那个厚脸皮去抢呢。娘，咱们得做好心理准备。你看，你忽然会厨艺了，爹忽然改邪归正了，这都得有个说法来解释，不然村里人和爷爷奶奶他们都得怀疑。我这倒是好办，就说我一时想通了，你娘在酒楼里做厨娘，我看这事儿不要对外宣传，就说你娘是去打杂的。还是老爹你脑子灵活。哦，对了，我拿到地府的奖励了。芳菲将怀里的幽冥虎给自家爹娘面前一亮。啥？地府就给你一只猫？这玩意儿叫啥奖励啊？谁知杨柳话音一落，幽冥虎对着他就是一个呲牙。呀呵，看来地府的猫跟咱们阳间的猫就是不一样啊，这还这么通人性呢。妈，这可不是一般的猫，它叫幽冥虎，它的真身可是一只威武雄壮的大白虎。为了方便，它不过是变成猫和我们生活而已。今天的那只野猪就是它去给我叼回来的。菲儿，这……哎呀，有啥不相信的？这穿越都能发生在我们身上，一头地府的老虎能变猫，你有啥不相信呢？就是，爹，你就是大惊小怪。我跟你们说出实情，是想告诉你们，万一以后遇到啥事儿，有幽冥虎在的话，就让他出手保护你们。我同意了吗？还别那么小气嘛！吴常老爷都说了，我是你主人，你可就得听我的。哼，爹娘，明天我带着幽冥虎继续上山找野味儿。这里的蘑菇没人捡，我哪怕先捡回来搁家里晒干，以后卖也能赚个生活费。这古代不像我想象中的那样啊，还以为有技术肯定饿不了肚子。昨儿你们没看见集市上那些个找活计的人，简直堪比现代的劳务市场。哎呀，你老爹我可是在烈日下蹲了一个下午，毛都没捞上一根。明天再要是找不到活，我看我得去县里碰碰运气。有啥好愁的？我们那酒楼正好要装修，这些活啊，你以前也是干过不少。明天我就将你推荐给我们公子，大概有10天的活计，暂时做着。严柳一句话，直接让愁眉苦脸的方成海看到了希望。翌日，严柳和方成海早早就去了镇上，方菲也起了个大早，刚一出门，迎面就遇上了2房的方信。仙儿姐可是有事？昨个儿你送给我们家的那鸡枞菌很好吃，今儿你可是要上山，我们一起。我打算也去寻一些。那好，但二婶知道吗？我娘知道，还是她让我一早过来等你的。那就好。这个季节山里危险，我们得仔细一些。小香山下是一片竹林，而这边住着村子里唯一的一户读书人。姚韵涵正在院子里看书。菲儿，姚大哥，姚大哥，你回来啦？身体可是好些了？多谢菲儿关心，我的身体无碍。菲儿这是要上山，不如稍等一下，我和你一同去。算了，山里危险，姚大哥你还是在家看书吧。你不是说今年准备下场吗？可不要荒废了学业。涵儿，娘感觉有些不舒服，你帮娘请一下刘郎中。那好，菲儿注意安全，不要往深山里去了。你不用这么紧张，菲儿很单纯，和别的小姑娘不一样，她就是把我当成哥哥般看待。涵儿，娘的意思你明白就好，娘只是想要提醒你，不要将时间浪费在一些毫无相关的人身上。菲儿，你怎么和姚韵涵很熟的样子啊？去年帮了姚大哥一点小忙，所以一来二去的就熟了。村子里的人都说姚家母子肯定是大户人家的人，姚韵涵都跟着他母亲姓，说不定啊，母子俩还是被抛弃的。菲儿，我告诉你，周青就喜欢姚韵涵，除了他，村子里好些姑娘都暗许了芳心。他们要是知道你和姚韵涵这么熟，还不得嫉妒死你？杏儿姐，你看我这样子，能对他们构成威胁吗？再说了，我们才多大呀，怎么就想着这些事情了？杏儿姐，别人怎么想我左右不了，我们还是快点上山吧，待会儿日头又得大了。菲儿，我们俩分开走吧，这小香山半坡上也没啥危险的，也免得看到鸡枞菌你还要让我采。好的，但杏儿姐你别太往里走，差不多就回去了，有啥事儿你大喊，我一定能听见的，一定要注意安全。
这堂姐小心思还真多，下次别带她出来了。本身受想给你找点好东西都不好名正言顺的。悠悠，你真好。少来，别拍马屁。本神兽也不过是想让你过上好日子后，本神兽也能跟着享受享受。这是灵芝，这是青芝中最珍贵的云芝。要不是怕离开久了你遇到危险，本神兽还能去深山里给你寻些好东西呢。悠悠，你太好了，你果真是我的金手指。有你在，我都可以躺平了，还奋斗个什么？躺平是什么梗？本神兽不知道。杏儿姐，我还以为你遇到危险了呢。我是问你要不要回去了，我的背篓都装不下了。既然这样，我们就回去吧。你这丫头，不是去山上找姬宗俊了吗？方姓不知道你们家啥情况，那个皇室难道不知道吗？看你姐姬宗俊卖了钱，这马上就让方姓跟你一起去，这是生怕你们多赚了钱似的。奶奶，你别生气，这姬宗俊本就是下雨后1-2天才有，不捡的话很快就坏掉了，我一个人也捡不完的。有杏儿姐陪着上山，我一个人也没那么害怕。就你大方得了，是我老婆子小家子气。菲儿知道奶奶是心疼我们，奶奶这些年也是为了我们3房操碎了心。奶奶放心，现在爹也迷途知返了，我们一家子一起努力，日子肯定一天比一天好的。好，你爹要是知道改正，那我和你奶奶现在就算是眼睛一闭也能安息了。爷爷说什么胡话呢？我们还没让爷爷奶奶享福呢，爷爷以后可不要说这样的话。你们要照顾好自己，以后好日子长着呢。听着芳菲的话，方老头哈哈一笑，甚至连张婆子的眼睛里也似乎有了一点点隐约的笑意。你这是上山上瘾了，小胳膊小腿的，咋就不知道累呢？前2日才下了雨，山里蘑菇正多的时候，我自然得跑勤快一点，毕竟那蘑菇生长周期又不长，错过这个村可没这个店了。依本神兽看，你是掉进钱眼里了。新蕊帮你找了一朵云芝还不知足啊？要不要本神兽再去给你打一头野猪了？今天就算了，过几天再打吧，太过频繁会让人怀疑的。芳菲话落，正在爬坡的他一抬头，看到了一个熟悉的背影。我没看错吧？那人好像是方杏。哼，那不正是你的堂姐方杏吗？这人小小年纪的，本神兽就说他心思多吧，你还不相信？早上你教会他10变蘑菇，这下午就撇下你一个人上山了。芳菲想着下午日头大，才没有问方杏来不来的，毕竟二婶平日里还是挺注重女儿的外表的。我们从另一条道上山，别和他碰面了。颜柳将自己的丈夫推荐给了玉染义，为了加快装修速度，方成海怀揣300两巨款，当天就和玉染义的车夫直奔县城寻找材料和工匠。掌柜的，你说这桂华酒楼连招牌都拆了，这是不是开不下去了？装修啊，小的认为就是个幌子。自从咱们碧月楼开业后，那桂花酒楼的生意一落千丈，他们这是终于撑不下去了呀。就那姓乔的那个老匹夫，能是咱们的对手吗？不过这酒楼忽然装修，也不知道是不是因为昨天街上发生的事情，把对面给我盯紧喽。公子，那婶子别说，还真有气势。店里的小二们一个个被他训的都低下了脑袋，比乔掌柜用身份来压人似乎更有用。走，我们去看看。不管你们是不是关系户，或是买来的，还是来混天度日的，从今天开始，你们一个个都得打起精神给我好好干。你们都要意识到一个问题，我们的利益那是与酒楼捆绑在一起的。酒楼若是开不下去，该卖的卖，该打包走人的走人。酒楼若是生意兴隆，公子一个也不会亏待你们，你们的收入还说不定还能翻几倍呢。记住，我们是做服务的，除了对客人服务周到，任何细节都要做得全面，而不是敷衍了事儿。公子，你看着乔掌柜好些年没有回家探亲了吧？正巧楼装修，你回去看看。对了，10天时间肯定不够，不如这样，本公子给你3个月的时间。公子，就别赶老奴走啊！奴才打理桂花酒楼10几年了，
没功劳也有苦劳啊，公子，你怎么就宁愿相信一个半道杀出来的村妇，也不信任奴才呀？乔掌柜，你这是质疑公子的决定？奴才不敢，奴才对这酒楼早就有了感情，若是公子让奴才离开，奴才是真的不舍，也不放心呢。乔明安这账本上都记录着这些年你贪污的银子。酒楼生意不好也好几年了，但账面上的支出和之前酒楼生意好的时候一样多。这些开支，你就告诉本公子是从何而来。你以为山高皇帝远，本公子不会来这个小地方查看，就任由你蒙骗在骨子里。若不是念在你是乔家的家生子，你以为本公子会那么容易的放过你？最终乔掌柜灰溜溜的离开了。让严柳感到奇怪的是，玉染义管理自家的家仆，为何要当着他的面趁着空档找到了玉染义？公子，酒楼全权交给我，你一定不放心。你还是另外请个账房吧。今天你当着我的面训斥乔掌柜，这意欲为何？我心知肚明。为了自证清白，我还是不管你的财物了。婶子这个建议不错，不过婶子要掌握大局，还有忙厨房，的确有些劳累。等酒楼重新开张，新的掌柜会来的。婶子放心，大局还是听你的。严柳顿时觉得自己有些自信过头了。就算自己不来找玉染义提这事儿，其实人家心里早就有了打算。方大哥，我们得找个地方住一晚，明天中午之前就要将东西采办好，不然回去也得天黑了。好，找个便宜一点的客栈住下，但要安全的。先让马儿歇歇，趁着天黑前，我得去碰碰运气，看能不能找到几个木工好的木匠。方大哥，我去找木匠，你去找材料，木匠找回来，你再核查一遍手艺，能用则用，不能用明儿一早再找。你慢点，就算是赶时间，这还在街上呢，可别撞啊！哎呦，谁那么不长眼呢？想要撞死本夫人？夫人可是有事儿。方莲，别打我！奇了怪了，你这个小蹄子，谁是夫人？你搞得清楚状况不？居然敢拿本夫人当挡箭牌！我看你是活腻了，看本夫人不抽死你！你干什么？本夫人教训自己的丫鬟，你也敢插手？你个泥腿子，谁给你的胆子？滚开！你个小贱蹄子，仗着你这张狐媚脸，到处勾引人，还不滚！你这婆娘嘴巴怎么这么臭啊？我是他爹，你胡说八道个什么呀？哼，原来是小贱蹄子的爹呀，就是那个将他卖到人牙子的窝囊废呀！方成海深吸了一口气，将怒意强行压下。他知道和这个妇人争执，只有对方莲不利。莲儿，爹还有事，你要好好保重，别过段时间来看你。看什么看？你个小贱蹄子，你已经是我们赵家的人了，这辈子就算是做鬼，都是我们赵家的。咦，这里怎么有花椒树啊？幽冥虎，快帮我找找，看这附近有没有大片的芭蕉叶或是美人蕉叶子啥的，我要装花椒。这些玩意儿味道这么奇怪，能换钱吗？以本神兽看，你的小身板还是得顾惜一些，本就发育不好。瞅你那堂姐，人家都甩你好几条街了。幽冥虎，就算你有灵智，可也不该像个男人一样八卦女人的身材吧？不许人身攻击，你以为我想这副样子？想我前世那也是闭月羞花沉鱼落雁白富美的存在。哎，算了，好汉不提当年勇，我这五官和前世一模一样，等日子好过了，模样自然就长开了，你就别替我操心了。哼，女人就是麻烦，本神兽不过说了两句，你倒好，大道理一堆。幽冥虎也懒得和芳菲计较了，甩着圆滚滚的屁股朝着另外一个方向而去，看样子是去给芳菲找叶子来装花椒了。悠悠，去把朵儿找回来。你把我当跑腿的上瘾了？去嘛，我就是太累了，不想动弹了。幽冥虎呲牙后，扭着肥胖的身躯优雅的离开。芳菲，芳菲，你出来！芳菲，你是不是喜欢姚雨涵？周青，你听谁胡说八道的？哼，我就是来警告你的。你们家什么情况，什么条件，你自个儿心里清楚。姚雨涵即便是看不上我，那你更没资格。
我警告你，姚云还是我周青看上的，你别动歪心思。周青压低了声音，撂下狠话，转身就跑。二姐，悠悠好聪明，到了奶奶家直接咬着我的裤脚，就将我往院子外带。我猜一定是大姐回来啦。悠悠是很聪明，以后二姐抽不开空的时候，遇到事情就找悠悠哈。爹娘吗？爹娘怎么还没回来？爹娘干活还没回来，二姐去给你做好吃的，不要离开院子啊。天都黑透了，颜柳才回来。是玉染义安排了马车，亲自将他送回来的。娘，怎么就你一个人？我爹呢？你爹啊，去县城买装修材料去了，明天才回来。你们吃过了吗？朵儿吃过了，二姐做的饭菜好好吃。芳菲将今日幽冥湖搞回来云芝的事儿跟颜柳分享了。既然悠悠说那云芝珍贵，你还是别拿去镇上卖了。等过几日忙完了，我让你爹带去县城看看，县城比溪水镇大，肯定是能多卖一些银钱。第二天，芳菲依旧上山，颜柳走路去了镇上，忙了一天，眼看天色彻底黑了，可自家爸妈都没回来，芳菲心里有些担心。悠悠，你脚程快，不如去帮我看看我爹娘怎么回事。哼，真是个不省心的。方大哥，我送你们，这夜路也不安全，驾着马车能快些回去。那就辛苦钟兄弟了，不过你一人回来我也不放心，让两个小二一起陪着吧。不用了，就算遇到啥事儿，我还是有自保能力的。啥意思？难道公子身边的一个车夫也会武功不成？公子气度不凡，公子身边的人会点拳脚，那不是很正常的事情吗？对了，我盘点你带回来的东西，你是不是忘记了买铁丝啊？好像还真的忘记了。不过镇上有铁匠铺子，咱们便宜儿子不是在那里吗？要不明天我去买，正好看看我那儿子，我去照顾他们铁匠铺子的生意，说不定那周掌柜还会对我儿子好一些。就是一些铁丝而已，能值多少钱？我看那周掌柜可不是个好东西，等有了钱得快点将儿子赎回来。正准备要上马车，忽然脚下一阵猫叫，颜柳低头一看，一阵疑惑，这酒楼好像没有养猫啊。是悠悠，肯定是菲儿见我们这么晚还没回去，让他来寻我们的。一会儿功夫就回到了小沟村，不得不承认，马车就是比两条腿来得快。爹娘，你们怎么这么晚才回来啊？哎呀，你爹啊，从县城买了好些东西回来，就忙着开工了。一忙起来，他就不舍得停下来。要不是惦记着就你和朵儿两姐妹在家，我看今晚他是打算要干通宵了。爹，你也要注意身体，你累垮了，这个家就是雪上加霜。不急，咱们慢慢来。哦，对了，明儿镇上逢集，我想要跟你们一起去，记得叫我起床啊！不要走了，我都不知道。你去镇上干什么呀？那些蘑菇不是打算晒干之后卖给酒楼吗？悠悠教我认识了不少的草药，虽然都很普通，可这2天我也挖了2背篓了。我打算明天拿去镇上的药铺试试，如果能卖掉，咱们手上也不至于一个铜板都没了。如果我手上能有点钱，我想去观音庙会摆个小摊，说不定还能赚个几百文。爹娘，你们干你们的，我是你们的闺女，耳听目染的，做生意也难不倒我的。我看菲儿这提议好，总没有整日往山里跑辛苦吧？等有了本钱，就在镇上摆个摊儿也成。反正古代女子也不用上学，而且咱们菲儿前世大学都毕业了，这文化搁在这古代，秒甩那些个秀才举人几条街了。哼，哪里那么夸张？我们学的东西跟人家又不一样。不过我爹说的对，我又不上学，整日无所事事，还不如做点生意。女子在这古代又不考取功名，我总要做点有意义的事情吧。我看经商这一块比较符合我，毕竟受你们的熏陶，我肯定也有那头脑的。好什么好？你别得意忘形了。菲儿年纪这么小，古代又不许女子抛头露面的，万一一个人在外面撞见坏人被拐卖了怎么办？哼，悠悠说有他在，怕个毛线。女孩子说话注意一点，这可是古代啊。好啦，我知道啦，我不过是给悠悠当个翻译而已嘛。娘别那么认真。娘，你看
有幽冥虎在，你也不担心了吧？得了，明儿一早啊，我们一起去镇上。本来娘还想让你帮个忙的，一样有钱赚。你呀，又要做生意，但这件事呢，离开你可能还真是有些难办。娘，啥忙呀？我帮。你说能赚多少钱啊？我打算做些假花放在酒楼里做装饰，今儿布料都给你带回来了，明天啊把帖子买回来，你就能做了。那好，明儿从镇上回来我就开始做，但观音庙会那天我还是要去出摊的。菲儿，你放心去做就行。这虽然是古代，可爹妈还是希望你能有自己的一番事业的。对，菲儿，你想做什么就大胆的去做。娘答应了，开业之后生意好的话，会卖一道菜方子给公子，到时候把你大哥大姐都赎回来，娘给你出本钱。方成海还是将今日在溧阳县巧遇方莲的事情说了一下。听着方成海的叙述，母女二人脸上都是一阵的愤怒。也不知道那云芝能卖多少银子，要不然我抽空去一趟县城，先把云芝卖掉，直接去将大姐赎回来。太好了，这个办法行，那就辛苦你了。菲儿，这悠悠给你说的啥呀？悠悠说待会儿她再去山上一趟，既然要去县城卖云芝，那还不如多弄点值钱的东西去卖。至于路费的话，我明儿将那2背篓的草药卖掉，应该就够了。哎，我看这法子行，那咱们早点休息，明儿一早去镇上。一家三口心情愉悦地结束了个小会议，幽冥虎则是直接上山去了。芳菲是想要等着幽冥虎从山上回来的，可这一等居然给等得睡着了。菲儿，咋回事啊？梅花鹿茸也能卖钱呢。银钱卖了，银钱赎大哥大姐。朵儿，你乖乖的，谁都不要说，咱们将这路子给卖掉，就能去赎回你大哥大姐了。万一被别人知道我们家有银钱了，进了贼就不好了。朵儿不说，啥都不说。算了，这孩子今天带去镇上得了，反正酒楼里就装修，也没啥别的事儿干。我把这路子给弄出去，你们快些起来，我们待会儿去村口坐最早的一趟牛车。娘，还是去同奶奶说一声，我们带朵儿去镇上的事吧。要是奶奶看不见朵儿过去，她又找过来，家里一个人都没有，那岂不是让她担心？那个，你去，我不想和你奶奶多接触。爷爷奶奶，今天我娘带我和朵儿去镇上，我过来说一声。啥？不许去！为啥呀？为啥？你这小妮子还以为你多聪明呢？你不想想你大姐和大哥是怎么被卖的？万一是严氏那个糊涂虫把你们带出去，你爹又把你们卖了怎么办啊？奶奶，我娘那酒楼这几日要装修，娘也没啥事可干，让我带着朵儿去帮忙打扫一下卫生，还能混2顿饱饭吃。我爹这几天也在帮酒楼干活。哎呀，你就让他们去吧，老三2口子都去干了2天活了，老三应该干不出这样的事情来了。再说了，你自个儿都说了，要是混账就将他逐出家族。我觉得他那怂样，给他100个胆也不敢和家族脱离关系。快去，你们也没吃过好吃的，让朵儿多吃一点。好嘞，那我走啦。怎么去了这么久啊？别提了，还不是奶奶担心你软弱，护不了我们姐妹，怕我爹犯浑，把我们带去镇上给卖了。那我们走，别耽误时间了。有没有遇见熟人？没呢，我一来就将路子给藏到芦苇丛里了。这是梅花鹿，呀，好运气呀！得买不少银钱吧？老头子几10年都没看见过这玩意儿了，可是珍贵着呢。运气好，去山上砍柴，正好见着路子和野猪打架，捡了个漏。在酒楼门口，严柳放不下心，打算去请1天假，谁知玉染衣的小厮却走了出来。方姑娘，听说你们打了一头鹿子，我们家公子想要买下。成，只是公子是不是想帮助我们家才买的呀？方姑娘不要胡思乱想，我让人来将鹿子抬进去吧。方姑娘你进来看着过秤。菲儿来了，菲儿运气倒是好，听说又捡了一头鹿子，正好
那鹿茸，本公子倒是稀罕，本公子就半道上结下了。公子，又让你破费了。菲儿，不用如此客气，我也是真的稀罕那鹿茸。另外，这段时间酒楼装修，你爹娘和工匠还有其他人也很辛苦，这鹿肉就用来犒劳犒劳他们。亏了，就那样随便一吃，本身受的用心良苦，那不就白费了？那鹿子可是好东西，浑身都是宝。哎，你快提醒这男人不要糟蹋了东西。菲儿，你这猫好像和普通的猫不一样。这玉染力是人精吗？这也能看得出来？菲儿是害怕本公子抢了菲儿的猫吗？公子你真会开玩笑，这猫除了聪明一点，怎么会和普通的猫不一样呢？菲儿没那么想，公子逗我家菲儿好玩呢。婶子，我的确是在开玩笑，只是那猫刚刚的眼神，我觉得它在鄙视我。知道就好。其实这鹿子的药用价值除了鹿角，浑身都是宝。公子若是买下，还是找个懂医理的人来处理吧，别白白浪费了这鹿子的价值。若是将其物尽其用，我倒是觉得比用来给大家加餐来得更划算。公子，你觉得呢？我还真不知道，这鹿子这么有药用价值。如此菲儿一提醒，那我还真是该谨慎一下。只是这样的话，今日酒楼里的人都无福享用了，因为我家长辈还真是需要一些大补的食物。阿童，去将镇上的大夫找一位过来，若是这鹿子有用的话，处理好后立刻用冰块冰着送回乔府。好东西啊，哎，可惜了，这鹿血白白浪费了。不过这鹿皮、鹿鞭、鹿茸、鹿尾、鹿筋、鹿心、鹿肉、鹿骨、鹿肾也都是好东西啊。公子，你们这头鹿可是要卖的，在下估摸了一下，至少都有180多斤了。虽然不是最壮实的，在下愿意出20两银子买下。对着阿童使了一个眼色，阿童急忙拉着那大夫离开了。多谢大夫你跑这一趟了，这里是1000银子，就当出诊费了。哎，那小哥那鹿子，那鹿子我们家公子需要，不会卖的。果真是我肤浅了。那这头鹿子，本公子出30两可行？公子无需这般优待，就按照那大夫给的价就成。这已经是我们捡了便宜了，毕竟这鹿子也是捡来的。捡来的？这么好捡？谁信？这死状和那野猪很相似，难道说这一家子的运气真的那么好？大夫开医馆，除了行医救人，自然还要养家糊口。经营医馆也是为了谋取利益的。若是让我去医馆买这些补品，恐怕30两银子都买不到。所以开这个价，还是我占便宜才是。既然如此，那就多谢公子了。这梅花鹿本就稀少，在山里转悠了好久，也就只见过4头。若不是为了顺应自然界的规律，本身肉直接全给你叼回家。正巧，这鹿子也要运去宜南郡，不如菲儿稍等片刻，我让手下的人将鹿子用冰块存放好后，你坐他们的马车一起去。到了溧阳县，都已经过了午时。怎么这里也有桂花酒楼啊？这是夫人的陪嫁，像这样的酒楼在银南郡还有10几家。这是公子交代的，让我带方姑娘来这里歇脚。方姑娘办好事也不要一个人回去，明日午时差不多我能返回，到时候来酒楼接方姑娘，一同回到溪水镇。听见钟叔的话，芳菲心头一阵的感动。这玉染意不只是长得好看，而且对他们一家子还这么好。这酒楼随便住，待会儿我去打下招呼，将方姑娘安排妥当。那就多谢钟叔了。芳菲也顾不上休息，送走钟良后，就打听了县城的医馆药铺。小姑娘，你要去卖云芝啊？多大的？拿出来给老夫看看品相。好大一朵的，起码得7、8斤重吧。这么大一朵，小姑娘你运气很好啊！而且这云芝的年份正好，不长也不短，入药的火候也正好。既然这样，那您老就开个价吧。还真有7、8斤左右。这样，
给你8两银子如何？这价可不低了。10两吧。您都说我这云芝品相好了。对了，我们家是专采药的，以后我们家的药材都可以卖给您。你这丫头鬼精鬼精的，讨价还价也不是你这样的，一来就加2两银子，不行，顶多8两5钱。哎，你这是怎么回事？怎么又要拿走啊？好了，你这丫头真是的，10两就10两吧，我少赚一点就是。但咱们说好了，你以后有好的药材，可要卖到我们百草堂。老头答应的这么爽快，芳菲感觉自己又上当了。你这啥眼神啊？搞得老夫跟个奸商似的。是不是奸商自己心里没点数？拿了银子爽快走人，心里却发誓再也不要卖东西给这老头了。奸商。你个老色批，看什么看？当即就打了起来。芳菲来到杂货铺，这乱糟糟的场景正好让他撞见。姑娘，你买点什么？芳莲不敢和芳菲相认，如果知道又是自己的家人来找自己，回头他又得挨一顿毒打。自然听见芳莲的话，正在动手的夫妻也停下了手里的活。买点啥呀，小姑娘？买它。多少银子啊？来捣乱的吧？哇！要买东西就买，不买就滚。我是认真的呀，我想买它，买回去给我傻子大哥当媳妇儿。现在不能相认，如果相认的话，说不定这2口子就会漫天要价。坏人，你不就是看上人家丫头了吗？夫人，你的男人你还不管管？我给你把这丫头买了，你重新买个丑的回来不行吗？老星，你胆肥了是不是？我看这丫头说的有理，既然你想睡这贱人，老娘怎么还能留她？你今儿敢和我唱反调，老娘我立即回娘家，把我兄弟们叫来揍你。可是花了30两的，你总不能让老娘我亏本吧？夫人，这女人是不是进了你们家后很影响你们的运道？家里时常的不太平，鸡飞狗跳，夫妻也不和睦。你神叨叨个什么呀？别废话了，你不是要买这个贱人吗？一口价30两，没有这30两啊，那我就把它卖人牙子去。哎，夫人别呀！算命的告诉我，煞星下凡，命犯天煞，唯有解着正东赵家，这女人可是个天煞之人呐，会影响你们的运道的。可我家不怕，我大哥是个傻子，算命的说了，解着要正东方，信赵的人家。夫人，你这年纪肯定不可能了，那肯定就是你的丫鬟了。一般的村姑哪里能说出那样的话来？难道这村姑说的是真的？我可是有算命先生指引的，我从你手中接煞星，与你自个儿主动卖煞星那可不同。煞星本就自带怨恨，你要是主动卖它，那怨恨激发，加上以前长年累月的积累，你们家可是要倒大霉的。你瞧这女人，桃花眼，高颧骨，尖下巴，哪里是有福相的人啊？要不是算命先生说我家傻大哥就要煞星来镇服，你以为我们家愿意砸锅卖铁来买这煞星啊？我和我大哥就是孤儿，我爹娘前2年都不在了，要不然今日也轮不到我一个女娃来跟你说这大事儿。那这样，你出25两，25两我就立即卖给你，你带着煞星的卖身契走人。夫人，你说话算数哈，不然要遭天打五雷轰的。这是我们兄妹全部家当了。本夫人岂能诓骗你一个村姑？等着，本夫人这就去给你拿卖身契。不，夫人，奴婢不要嫁给傻子。夫人，你不要卖了奴婢。自家二妹这是要演戏，那她这个当事人怎么能不配合？女煞星，少在老娘面前哭哭啼啼的。自从你进了我们家，生意也不好了，还害得我跟我男人天天吵架。你给老娘我闭嘴，别让左右街坊看了笑话，不然老娘我打死你。那我们走啦。夫人下次买人可不要买丫鬟了，买个孔武有力的男人，那不香吗？这丫头说的好有道理，我干嘛不买个男人回来，偏偏买个丫头回来勾引你？你个臭婆娘，你想给我戴绿帽子不成？你敢买男人试试？你敢买回来，老子就休了你！咋的？就只准你调戏丫鬟，不准老娘我养小厮了？哎呀！二妹，
我真的被你赎回来了。大姐，你没做梦呢？昨天接在令阳的街上遇到你，回来后就自责不已。要不是爹娘走不开，今天就是他们亲自来赎你回去了。不对，家里什么情况我怎么会不知道？家里哪有钱来赎我？二妹，这银子是哪里来的？听见方莲的怀疑，芳菲将事情经过给他说了一遍，也将他们三人从断崖山上摔下去的事情一起讲了。大姐，你在令阳县待的时间长，你带我四处逛逛吧，我们明天中午再回去。二妹，我们不离开吗？大姐，你怕什么？就算是现在他们知道我们是姐妹，咱们都签字画押了，他们后悔也来不及了。拨浪鼓多少银钱一个啊？小姑娘，你若喜欢，给5个铜板就是。那这个呢？这木簪多少？这木簪10文钱，这雕工一看就不错吧？这个呢？30个铜板。二妹，你这是干什么？这些玩意儿也不能当饭吃，咱们家……哎，你这丫头，你问了这么多东西，究竟买不买啊？大热天的，你别消遣大哥我呀。大姐，我有我的想法，等会儿告诉你。你的东西都好贵啊，便宜一些，我买很多的。小丫头，你买很多什么意思啊？你用得过来吗？我不用，我拿来当手卖的。要不然你告诉我你的货都是哪里来的，我去拿进货价。哼，小丫头，你想进货，那你得去银南郡了。那我给你一个差价赚，你便宜一些，我至少要买你40、50样东西呢。得，给你便宜一些也不是不可，你先选吧。二妹，做买卖也不能这样心急，少选一点，万一是砸在自己手上，这些东西又不能当粮食。好，那就听大姐的，有这么多东西也够了。待会儿找个热闹的街，我们就去摆摊。二妹，我们为啥需要这么大块地啊？我们也没有多少东西要卖啊。套圈肯定是要地方宽敞了，太窄的话，这些东西岂不是很容易就被套了去？啊，套圈？对呀，大姐，你没见过吧？小姑娘，你这样占地方，摊位费得给多少？买东西可不是像你这样卖的。大娘，我这些东西不卖的。不卖东西你摆这干什么呀？给大家观赏不成？我卖圈的，2文钱一个圈，买10个圈送2个圈。你们看中什么东西，丢圈套就是了。只要被这圈给套中，那东西我分文不收，你们直接拿走。和大娘一起的姑娘一听还有这样的好事儿，姑娘，我要20文的。中！有人见那女子连着丢了8个圈还没套中，放着近的东西不去套，干嘛去套最远的？我看你们都稀罕那后排的大物件，那大物件市面上也要几10文的、几百文，小圈中的几率肯定不大。你们可以试试这大圈。眼看自家女儿再一次挑战失败，大娘一咬牙，就是自掏腰包也买了12个大圈。可惜母女俩的运气始终是差了那么一点，最终母女2人都以失败告终。你们是我的第一个顾客，这就当我送你们的一个礼物。哎呀，早知道我就不那么贪心，直接套小一点的东西，也不至于什么都没套中。女子感激地看向芳菲，沮丧又懊恼地和她娘说道。有人听到母女俩的交谈，觉得这个办法可取，当即就掏出50个铜板，要了12个大圈。几个圈出去之后，那人倒是套中了一根木簪，所以信心大增，几次险的就要套住大件的摆设，可总是差那么一点点运气。这人也不甘心，荷包掏了一次又一次。方莲感觉自己就像是做梦一般，守着背篓那是寸步都不敢离开。这丫头脑子还挺活络的，大概这些赚钱的门路那都是她前世的吧。直到天色彻底黑了，也没东西照明，芳菲才有了收摊的打算。菲儿，咱们赚了这么多银钱，这怎么离开啊？我觉得好些人看我们姐妹2人的眼神都是带着贪念。大姐你别怕，这条街走完就是桂花酒楼，今天晚上我们住那里。哇，大姐，我们快数数这是多少银钱？现在手里的碎银除去本钱，都还赚535文。大姐，乔掌柜说我们可以将这些铜板找他换成碎银，免得带在身上不方便。方成海回到小沟村，自然是为了砍树的事情。另外，他也想叫上自家2个哥哥一起赚点小钱。老三，你莫不是被蒙骗了？哪里有这样的好事儿？你怎么会那些活计？
你就别逗大哥二哥的开心了。见自家两位哥哥不相信，方成海拿出几串铜板就塞到了自家二哥手中。大哥太老实了，二哥你来管钱，到时候木材就按照我说的条件砍，1根5文钱，你和大哥帮忙收，1天30个铜板的工钱，尽量在今天内收完，送到镇上。这边的活干完了，你们就跟着我去酒楼那边现场干。你们过去啊，也是30文1天，只是这工期啊，大概只剩下8、9天了。你们一人也只能赚200-300文，这钱啊虽然不多，可总比闲在家里去田里除草来的强。200-300文，短短8、9天就能赚到，这哪里少了？老三，帮你收柏树没问题，这工钱就不用了。只要你干的是正事儿，大哥和二哥都支持你，哪里需要什么工钱？对，大哥说的对，咱们兄弟之间哪里还需要你发工钱？这样吧，收树的工钱我和大哥都不要，如果酒楼那边还有人手，到时候你再给也成。大哥二哥，我知道自己曾经混账，放心，我以后好好的过日子，这些年也是连累大哥二哥你们不少，这工钱你们不许推辞，如果你们不要，那我就找别人，你们就别扭扭捏捏的耽误时间了。老三都说了，今天尽量将木材送去酒楼，这活你们就安心的接下来吧，别磨蹭了。这事儿啊，还得去村长家过一下明路，免得让人落下话柄。我爹说的对，我现在就去找村长。你别去，让你二哥去。你，成，谁叫我过去混账呢？那就麻烦二哥你去一趟，我在晒谷场那边等你有了信儿，我还得马上回镇上呢。好，二哥这就去。老大，你们去晒坝那边等着。你三弟要做正事了，你当大哥的也该支持。到时候村里有人说七说八的，你就给他们怼回去。一把年纪还被父亲这样护着，方成海觉得穿越这事儿也是三生有幸，温暖备至。你开什么玩笑啊？方成江，你居然相信方成海？他的话村子里可没人能信。算了，这事儿我不能同意。如果是你们或是村子里的任何人需要，都可以自己去山上砍，但如果方成海要拿去卖的话，这事儿啊，我坚决不同意。村长，这事儿您考虑考虑。那些树长在山里几十年了，也没啥用处，除了村民们盖房造屋的砍上几棵，最后还不是荒废在那儿。你瞧，这银钱我都带来了，就是我家老三拿出来的，1棵树5文钱，柏树也不能当柴烧，这么好的机会，让村里人赚点油盐酱醋钱的机会啊！村长，你咋就不同意呢？你说的话似乎也有那么一点道理，那些树种在山里也没啥用处。那成，我去通知村里人一下，正好大家都没啥活儿，看看有多少人愿意挣这个钱。村长英明，有村长你这样为咱们村百姓着想的村长，咱们小沟村何愁不会慢慢富裕起来啊？你少来这一套。黄氏一大早就起来了，将整理好的鸡枞菌装了整整2背篓，带着方兴和大儿子方石头就去了镇上。娘，爹不是说方飞是拿去酒楼卖掉的吗？我们都守了半个时辰了，连个问的人都没有。我们还是去酒楼或者小饭馆问问吧。对呀，你们兄妹俩背背篓去问问，看看有没有人要。你们教他们如何识辨这蘑菇有没有毒，还有如何做来吃的，都说一遍。我就不信了，方飞那木愣丫头她都能卖出去，你们俩这么机灵的，难道还不如她呀？二房兄妹2人背着1背篓的鸡枞菌，很快将镇上的几家酒楼和饭馆都问了一个遍。你们两个不安好心的，想钱想疯了才会拿这些毒蘑菇来害我们碧月楼。出去出去！青儿姐，石头哥，朵儿，你怎么在这儿？爹娘在那里干活，朵儿在门口玩，就看到他们把你和石头哥推出来了。星儿姐，你没事吧？要不要朵儿去找爹来帮你们讨个公道？面对单纯的方朵儿，
兄妹二人脸上感觉更是火辣辣的了。朵儿，那你快回去找三叔和三婶儿，石头哥和你杏儿姐都还有事儿呢，我们先走了。这镇上坏人多，你别被拍花子给拍了去，不要在外面瞎逛，快回去。他们哪里敢去找三叔三婶啊？他们恨不得现在快点逃离。三婶，你们俩是来卖鸡枞菌的？菲儿不是跟杏儿你说了吗？让你在家晾干，以后卖干的就是。这大热天的不好储存。那个三婶儿，我们还有事儿，我们先走了。三婶儿，要不我把朵儿带回去？听说你在上工，这也看管不过来啊。不用了，她挺乖的。晚上我们一起回去。对了，你们那些鸡枞菌啊，若是卖不掉的话，可要放好了，要不然回头卖给三婶也可以。以后酒楼开业了，酒楼也是需要的。多谢三婶，我回去就和娘说。好，那快回去吧。这天啊，越来越热了，可别晒坏了。三婶原来根本不是爹娘口中所说的受气包，三婶真大度。真没想到这桂花酒楼这么恶毒，居然找两个泥腿子来我们酒楼里卖毒蘑菇。哼，他们是想用这样的龌龊手段和我们竞争吗？掌柜的，这几日那女人都在桂花酒楼，小的跟踪了几回，那女的也不过是小沟村的一个村妇而已。前几天她和她丈夫还有女儿从山上摔下了山，这醒来后啊，一家子都变了，她男人也不出去瞎混日子了。小的觉得好蹊跷啊。经历了生死，改变很正常嘛。既然你调查清楚了，那这样的泥腿子还真是不足挂齿。算了，本掌柜觉得没什么必要盯着他们了。李三婶说啥了？娘，都怪你，当时你不让我去趟芳菲的话，去和人家学认识什么鸡枞菌，哪里有这么多事儿啊？你看这些鸡枞菌哪里卖得出去嘛？我和大哥嘴皮子都快磨破了，都被人家丢出酒楼了。最尴尬的是，居然还让三婶看到了。三婶倒是没说什么，可是我就是觉得难堪得很。哎呀，好啦，你也别埋怨了，娘还不是为了这个家。你三婶什么性格，娘我知道，她能说啥呀？她心里即便是不痛快，也不会说啥的。再说了，这鸡枞菌山里长的，我们去采又不碍她什么事儿，有啥好心虚的？怎么一点都没少？你们怎么卖的啊？你们这是活到狗肚子里去了吗？连芳菲那丫头都能卖得出去的东西，你们俩咋就卖不出去呢？娘，你不也是一样？这些鸡枞菌和我们离开前好像还是一样多呢。娘，我们回去吧。三婶说让我们把鸡枞菌晾干卖给她，她收。你说啥？你三婶真这么说？三婶是这样说的。娘，我们回去吧。三婶说让我们把鸡枞菌晾干卖给她，她收。以后娘，你不要搞这些小算计了，丢人。回到村子，看着村子里的人都纷纷山上山下跑的，一打听才知道啥原因。不行，石头，叫上你弟弟，拿上斧头，咱们娘几个一起上山。不就是砍柏树吗？咱们也能争取砍个10来棵的，那可是50文呐，都赶上你爹出去干2-3天的活了。下午，严柳忙空一些了，就带着方朵去了镇上的唯一那家铁匠铺子。你来干什么？我来买点东西，顺便想要看看方烈。买什么？铁丝、粗细都要多一点的，如果有铜丝更好。铜造的丝？你还真能想，金子银子倒是能造丝，你就是买不起。只有铁丝，要不要？要。你把不同型号的拿出来我看看。婶子，方烈哥被他们打得起不来了，在里面的柴房里。娘，现在自己冲进去，还带着一个朵儿，还没卖身契，不管做什么也不是周家人的对手。都在这里，要哪种你自个儿挑。我儿子呢？你这婆娘是啥意思啊？人都卖给我们周家了，他可不是你儿子了，你别拎不清。好，我想见见他，我可是你的买主，你该不会连买主这点要求都满足不了吧？他送货去了，你来的不巧，改天来吧。是吗？那行，最近我找了个活，就是原来那桂花酒楼里，我跟我男人都在那儿，
得了大老板的青睐，有幸管理那酒楼。这铁丝也是买去那酒楼用的，以后天天在镇上，我随时都能来。目的嘛，就是想要警告这婆娘，他们也不是以前那么好欺负的了。娘，你怎么哭了？是不是大哥回不来了？朵儿，你记住，我们不要甘于平凡，我们要做很强很强的人，这样才不会有人敢随意的欺负我们。朵儿记住娘的话了。狗日的，老子要去锤死那周家人，怎么能这么恶毒？现在时候也不早了，今晚上我们早点收工，回去找爹娘商量一下，看让谁出面去赎人更好。我们打算挪用公款，先去将烈儿赎回来。公款不能挪用，你这个畜生好不容易走正道了，挪用了公家的银子，公家还怎么相信你？你给老子就在那里好好的干，别连累你媳妇儿，到时候连活儿都给丢了。老婆子，你去将老二和老大家一起找来商量一下，看能凑多少。张婆子毫不迟疑，直接起身就冷着脸出了堂屋。都来齐了，那我说正事儿了。当事情从方老头口中讲述出来时，两房的人脸色也黑了下来。周家人太过分了，那可是一条活生生的人命啊！就算是卖给了他，他们也不能那样黑了心肝的将人往死里打呀！爹，这事儿怎么处理？我们也没立场去为丽儿那孩子讨个公道，毕竟当时老三将孩子卖了的，就算是去官府，人家有卖身契在手，官府也不会过问。我们的意思是去将丽儿给买回来，但我们家的人周八皮两口子都认识，我们出面肯定不行，而且还要找个好一点的借口，不能一开口就让周家人怀疑，不然他们是不会卖丽儿的。方老头一开口，大家都知道啥意思了。爹，我们家啥情况你知道，本来给石头攒个2-3两银子说媳妇的，多的我们也拿不出来。爹，我们得拿出11两左右，这些是你2个孙子这些年在外帮工攒下的，其中有一笔是给方刚娶媳妇儿的。方桃也到了出嫁的年纪，本来给他准备3两银子压箱底儿的，如果老三家急，那都先拿去吧。好好好，你们两家的情我这老头子记住了，以后啊，老三一家若是再犯混账，老头子我直接将他们逐出家族，让他们不要再连累你们了。大哥、大嫂、二哥、二嫂，三弟感谢了。曾经三弟混账，但经这么一事后，三弟已经认识到了自己的错误，你们的钱我一定还。其实今日菲儿去了令阳县，他是跟着酒楼公子的车夫一起去的。我们昨晚上捡了一头梅花鹿，那鹿子卖了30两。菲儿是去令阳县赎莲儿的，这几天他在山上还捡了一朵云芝，应该也能卖些银子。明日他回来，这银子我就还给你们。这事儿我们也不是故意隐瞒爹娘他们的，主要是想要给你们个惊喜。本来想着等菲儿回来就把丽儿赎回来的，谁知道出了这么一茬子事儿。你们的恩情我和我媳妇儿我们一家子都记下了。这是真的？你们俩办的什么事儿啊？方飞才多大呀？你们两口子倒好，居然让他揣着30两银子去令阳。我看你们是一把年纪活到狗肚子里去了。娘，是这样的，那鹿子被酒楼的公子看上了，公子要送给他的长辈，就让他的车夫立即赶往银南郡。公子得知菲儿要去令阳，便让车夫与他同路，那车夫还会些拳脚，菲儿也好有个安全保障啊。到了令阳，车夫也会安排芳菲的住宿，还会让令阳那边的酒楼掌柜照顾着，这比我们去还要方便安全。所以娘，你不用担心。原来是这样，老婆子好了，别这样，都吓着老三媳妇了。好，老三媳妇儿，你遇到了好东家，那就在酒楼好好干，以后那么多孩子还得养活，那些银钱恐怕赎回2个孩子也所剩不多。这样吧，
明日我让族里人走一趟，让他们去旁敲侧击，看能不能一下子将烈儿给赎回来。如果周家人死咬着不放，我们就一个家族都去，我还就不相信了。他们一个吃屎的还能强过我们这些拉屎的。二妹，一共是7350文。大姐，你没数错吧？怎么会有这么多呢？都快赶上我卖云芝的银子了。我怎么会数错？我数了5遍了，就是因为不敢相信，才一遍又一遍的数的。菲儿，不然我们再多待几天，等回去也能赚好几十两，到时候去赎大哥，那底气还更足一些。大姐，明天中午我们就回去，不过明天早上还能出一趟摊儿。这县城有钱人和宽裕一点的人家多，而且套圈还是第一次在这里出现，才会生意这么好的。多出几次摊儿，生意肯定不会好到哪里去了。而且我打算回去赶6月19的观音庙会，到时候在庙会上也摆一次套圈。对，马上就6月19了，我们得早些去做准备。这样吧，明早我们摆一会儿摊，拿一个时辰来备货，回去就大干一场。刚出客栈，一张熟悉的面孔就嬉皮笑脸的拦在了姐妹2人面前。2位姑娘起了？你该不会是在这故意等我们的吧？哼，那可不是，姑娘，我这么仗义，咱们交个朋友呗。谁要和你交朋友？你是不是不怀好意？实话告诉姑娘，其实啊，我是被你这做生意的本事给折服了。在下张林轩，今年18岁，若是姑娘愿意，可否收下小的为徒？啊，你给我起来！男儿膝下有黄金，跪天跪地跪父母。算了，当我没说过，但你不准跪我。你不就是想要跟着我学做生意吗？那就看你诚意了。啥诚意？姑娘，哦不，师傅你说，我肯定做。别，拜师就算了。这样吧，你现在就去帮我淘一些一手货源，2个时辰后来这儿等我。要什么货，你应该知道了吧？知道，我今儿才补充了一些。昨晚见姑娘你已经套出去不少了，要不现在补，就当是我给拜师礼了，分文不收。这么大方？哎，别，该怎么算就怎么算，你可以适当的加一点价。那成，我给姑娘你备货吧。这个生意在这县城应该还能做几天，如果你动作够快，还能马上占领其他几个县城或是宜南郡。自然，你也可以一个地方摆几天摊儿，相信1年你赚个几千两，应该没问题吧？几千两？果然，听姑娘一席话，我真是瞬间顿悟。今儿我运气好，遇到了姑娘你还愿意指点我，我实在是太幸运了。好，那提前祝你发大财。现在天色还早，你可以用你这些货去其他的地方再支个摊位，赚了钱赶紧朝宜南郡那边走。但你要记住，安全第一。多谢姑娘提点。二妹，其实这生意完全适合我们目前做，你为何要一五一十的告诉一个陌生人呢？二姐，我们女孩子哪里适合东奔西走的？再说了，我们的这套圈生意也不止张林轩一个人看见了。大姐，我只有大概半个时辰的时间去铺货，张林轩留下的那些货到观音庙也不够用。5时，钟叔会到桂花酒楼接我。今日已经是6月14了，距离观音庙会只有5天了。方莲愣愣的点头，心里是佩服自家妹妹的。二妹，铺货你一个人去行吗？大姐再守一会儿，多半个时辰，起码得多卖几十个人的圈呢。那好啊，我把悠悠留下陪你。